大家好，我是晶晶。今天跟大家聊一下就是标题吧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参加过西瓜的，就是官方的那种培训啊，西瓜视频的，就是官方的培训啊，大家有没有参加过？他们会着重的跟我们讲怎么样去写标题，还有封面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说标题封面非常非常重要，但是有时候吧又觉得这个事情挺悬的，为什么同样类型的标题人家就火了，然后你的就阅读量只有20之类的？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有时候也蛮悬的。也我觉得有时候系统推荐不完全看这个吧，但是呢，我们也无章可循，对不对？也不知道除了标题和封面，我们还能干些啥。所以，把标题和封面做好吧。那，头条官方给我们准备了2个工具，我觉得平时写标题的时候去用一下还是蛮好用的。一个就是灵犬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，就是可以侦测你的标题有没有什么反动的啊，或者是不适合的内容，然后它会给你的标题打个分。我觉得，灵犬的逻辑应该是跟头条就是审核的逻辑肯定是一样的，因为他们是一个公司出的嘛。所以如果说你在发头条之前，把你的标题拿去灵犬里面过一下，还有你的封面去灵犬里面跑个分的话，你会发现分高的话，可能推荐量会更多。那灵犬在哪个地方去找呢？就在那个今日头条那个 APP 里面，我们去那个搜索框里面搜灵犬啊，就是鼻子很灵的狗的意思。然后有一个它的那个叫做灵犬反低俗助手，然后点进去，我们可以看到里面可以识别文本啊、图片还有语音，所以不管你是发文字还是发什么图片啊、什么语音啊，就是你发音频啊，都是可以去识别的。然后比如说我把我的标题输进去文本识别里面，然后哎呀，请输入文字或文章链接，你知道吗？头条有个特别搞笑的，就是你比如说你是视频吧，你没有办法复制你的视频的标题，所以我只能手动打进去。比如说之前发的那个怎样给夜景照片加上流星，用手机就能轻松剪出。然后它检测出来说我这个标题的健康程度是97%。那就是教大家一个这个使用方法，大家可以用你的标题去过一下，看一下你的标题会不会设低俗之类的。我觉得去过一下还是有好处的。然后还有一个软件还有一个程序是什么呢？就是在那个个人中心，然后功能实验室里面有一个叫做热词分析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啊？你去看一下，就是在那个头条网页就电脑端的后台，个人中心，然后有个功能实验室，里面有个热词分析。这个时候你可以去找一些比较热门的词，比如说你输入抖音网红，然后你发现抖音的它的那个搜索量会高一点，那你就标题里面用一个抖音之类的，就是跟你的标题关联，但是呢热门也比较热门的词，比如说网友是一个超级热门的词，所以你看很多那个标题后面说网友冒号。太简单了，网友怎么样，对吧？那个就是使用了一个热词，所以说你在做标题的时候，你会斟酌一下你的这个标题里的用词，比如说轻松和简单2个词，哪一个更热门，更容易被人搜到，那你就用哪一个，明白吗？那这一期就聊到这里了，我觉得小红靠捧，大红靠命，所以说你认真做好你自己手上的视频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平台给了你这些工具，就好好去用一下吧。虽然我有时候也偷懒不用，但是有时候我觉得我某个视频做还不错，还是会去精心的去把它这个标题设计一下的。那这期就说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